我自己就修车的，我没有一个好车子开，一会儿刹车抖的，一会儿底盘胶套抖的，空调异味的，动力也不足的，熄灯还报警。哎，叶总，我这2天这个车子啊，然后才发现它在行驶电波的时候有异响。这个要试个车了吧？现在行驶了7万9了，应该是那个胶套问题。开了这么久，19年的车子到现在什么问题都没有过，就是做个保养，大保养，其他啥都没换过。你要不就试个车啊？我感觉是胶套。这个试一下，应该8、9不离10了。它刹车有点抖，这个也是一个老问题了。是到了一定年限了。你是逃不过的，是。空调开一下热敷了。你的空调也有点异味吧？前段时间洗过，然后刚启动的一瞬间，那个异味已经没有了。昨2天张子健不舒服，在车子里面吐了，然后这个味儿一直没散出去，到时候再洗个空调呗。OK。看到了吗？不是太明显了，你找一个路况差一点地方。前2天去盐城，马总也听到。不是太明显。那我车有问题都是你们开，都是你们提醒的。有一点方向盘的抖。对，60码的。刹车盘对吧？对。上次保养的时候太忙了，你们给我节气门也没洗，要不要做个动力还原啊？可以啊，那个公里数将近8万了，可以的。异响的话不是太明显。刹车也轻微抖，一会儿顶起来看一下吧，看一下胶套有没有开裂了啊。开裂了吗？老花已经开裂了，哇塞，这个直接损坏了，这个已经漏油漏了好长时间了。那就换呗，总成也没问题，球头你看一下，这个很好，逃不过去的。到了一定年限的时候都会有损坏，不管谁的车，我的车也是一样。刹车抖的话，刹车盘也是 A4 的一个通病了。新款的 A4 Q2 包括 P8 和以往相比的话，非常耐磨的特性的话，那就决定它特别硬。跟每个人驾驶习惯有问题。对，跟使用情况、驾驶习惯都有问题。空调的话，我们上次已经洗过空调的话，那这是对出风口洗一下，高温杀杀过菌就可以了。能不能抽一点时间把我的车子修好？我自己就修车的，我没有一个好车子开，一会儿刹车抖的，一会儿底盘胶套抖的，空调异味的，动力也不足的，非熄灯还报警。安排人先把胶套更换掉，还有拆轮胎。用法OK， 来把新的压进去。现在我们胶套已经拆下来了，这边漏油都很严重，这边的是开裂了，老化开裂了，所以会导致咯吱咯吱响。先安装左边的。进去释放就做好了，做一下动力还原啊，把设备连接上去，设备接好，药水倒进去，600毫升的1:1的和汽油混合，发动，拔掉保险丝 ，OK， 关掉进油，打开出油，接好气管。开关打开，压力调好，让车辆怠速啊，把这个药水彻底洗完。这个过程要经过1到2个小时啊，时间比较长。今天早上我说过了，好木工没有好板凳，真的验证了哦。到现在1天了，我的车子还没弄。上一次保养说节气门脏了，我这一次我说给我安排一个动力还原吧。好家伙，干到现在动力还原结束了，没让他们烦什么神。到现在节气门还没有给我拆，水箱冷凝器没有给我清洁，
燃油添加剂没有给我去加，刹车斗、刹车盘和刹车片到现在也没有给我换，轮胎拆了也不给我装，这怎么办？要不要扣工资？工资要不要调整？太现实了吧！我的车子没有工时就不修我的车子了，然后都敢有工时的然后去挣，我也好悲哀啊！每天拉业务给他们修，我的车子他们不修，我的车子永远不是那么认认真真的去修，都是随便能用或者有问题都不说，而且这几个问题呢还不是我自己体会到的，还平时他们开我车出差，然后发现的一些问题，从不给我解决，不忙的时候也不给我解决，忙的时候也不给我解决，公司一定调整，必须调整。唯一的一个就是他把我胶套给我换了，收拾的还不错。然后今天一会儿让他们把我轮胎装一下，晚上下班，明天继续开过来。明天必须先搞我这一台车，其他车子都不准接，先把我这台车子修好。